大家好，这次呢想给大家做一期美国签证的视频。由于美国签证呢现在已经改版过了啊，前面的话我做过2期的美国签证视频。第一期呢，那个时候呢我的视频剪辑技术不行啊，第二期的时候呢剪得挺好的，但是呢太省略了啊，太快了啊，还有一些的话是有些错误啊，有些观众给我指点出来啊，但是那些错误的话其实也是比较小的错误啊，不是很影响，但是我今天想指出来啊。那最重要的就是说呢，改版了啊，改版之后呢，可能有些地方不一样，想再做一期。先说说美国签证的好处啊，首先第一点啊，你有美国签证啊，不仅仅能去美国，还能去阿根廷啊、墨西哥啊很多国家啊，尤其是南美洲国家，基本上能免签40多个国家。那在南美洲那么多国家里面呢，基本上就除了巴西这块土地，可能是你要额外有巴西签证啊可以进去，那其他的基本上都可以免签进入啊，尤其像智利这种啊，你办签证还很麻烦。那你有美国签证的话，南美洲啊基本上是非常方便了啊。那还有一点的话，就是第二点，美国签证的10年有效期是实打实的10年有效期，它不像加拿大签证呢，它也称为10年签证，但是它的10年签证呢，最多不超过护照有效期。我们都知道护照有效期是10年嘛，那你在办加拿大签证的时候呢，你肯定不足10年了。那所以说呢，像我这样子之前的话是护照有效期还剩下2年的时候去办加拿大签证啊，给的是10年签证，那最后啊还是签证有效期的话以护照有效期截止为准，是吧？所以说也是亏了啊，亏了8年。第三点就是美国签证它可以自己申请啊，它不像说日本、韩国签证这样子啊，而且呢这个资料呢也不需要你提交什么财力证明啊，这种资料、房产证啊，没有这样说法啊，也没有说要求你提供银行流水啊，这种证明的话是属于支持性文件。这种文件呢，你可以带在身上，等你面谈的时候你带过去啊，不需要在网上填表的时候提交。那加拿大签证、英国签证、澳大利亚签证、新西兰签证啊，基本上都是要求你上传文件啊，人不用过去了，但是文件也得上传。那么美国签证的话，基本上是面谈的时候是不看你的文件的。就看你跟你对话，如果说你的对话让他引起怀疑的时候，这个时候他可能会要求你提供文件了啊，相应的证明了。基本上我听到的这种案例啊，基本上是当你要给文件的时候呢，他就开始有点怀疑了啊，甚至有些时候呢，他会后台部门去检测一下这文件啊是不是真的啊。还有一点就是关于美国签证续签的问题啊，其实美国签证续签的话非常简单啊，比如说像我曾经有过加拿大签证、日本签证、英国签证啊，这些签证的话已经过期了啊。过期的时候呢，我要重新办，就跟当年第一次办的时候一样啊，比较麻烦，要提交资料啊。那如果说美国签证过期的话，问题不大啊，只要你过期的2年之内啊，你都可以直接续签。这续签啊，基本上你可以用中信银行代传递服务，也不用人跑到领事馆去面谈了啊，非常方便。最后一点的话是美国签证还有一个叫传递属性啊，怎么说呢？比如说你有一个子女啊是未满14周岁的话，这个小孩子是不需要去美国签证大使馆啊这种领事馆去面谈的，不需要的。如果说他的父母啊其中一方有美国签证，用父母的加持他给他属性，那么他就这个可能是极大可能99%的可能性是获得美国签证的啊，因为小孩子是没法证明自己有没有工作，小孩子也没工作，是吧？跟着父母走啊，基本上说实话，其他国家也差不多啊，但是呢，这个是可以独立申请的啊，其他国家的话，很多时候呢要小孩子跟着父母一起申请啊。再说一个边角料吧啊，比如说你有美国签证的话，你还可以像我一样啊，去过美国的时候呢，可以在美国办张银行卡啊，还可以甚至办美国的信用卡啊。首先的话，最早期的话，你可以只能办押金卡啊，就是押个$500，他给你张信用卡啊，你押多少钱，他就给你多少额度，对吧？后期的话，他会把这个押金退回给你，那么等于说实打实的信用卡。还有一些朋友的话，比如说，去美国旅游啊，还有一个办法是可以把机票钱省下来啊。我最近也在看到啊，有些宠物的国际托运啊，你帮别人带着宠物带到美国去啊，很多时候呢，他可以帮你报销机票钱。那么还有这种情况，就从美国把狗带回中国啊，那么这种情况也是可以给你报销机票的啊。所以说呢，美国签证还是非常好用的，因为他找人也很难找，对吧？
好了，说了这么多，我们开始正题啊。首先的话，你要看清楚官网啊，美国签证有很多山寨网站啊，我已经遇到过很多次了。那么官网网址是什么呢？US Travel Documents.com 啊，就是这个英文的.com 啊。这个域名啊，我曾经还发现这域名居然是在英国注册的啊，也很奇怪啊。这边的话是申请一个美国签证，下面的话有很多的国家列表属性啊，这个是让你选择地区。如果说你是一个中国人，在日本生活、在日本学习、在日本工作的人，那么你就选择日本就行了啊，就近办理就行了啊。那如果说你在中国的话，那你就选择中国啊。这边中国的话还有中文跟英文区别啊，那么都是一样的啊，只是语言版本区别。当然，我想说一下啊，这个的话是按照你的居住啊，这个居住的话不是说你短期的到日本去旅游，你应该是在当地生活在半年以上，这种的话算是当地居民啊。这种情况的话，你适合在当地办理啊。如果说你短期的免签跑到新加坡去办理啊，那这种情况我不太建议你这样办理啊，因为这样的话会牵扯到一个约束力问题啊。那不太适合啊，办是可以办，但是呢，很容易被打回来啊。好，到达这一步之后，它会让你选择签证两种类型，一种是移民签证，一种非移民签证啊。今天的话，我是讲这个非移民签证包括哪一些呢？其实包括旅行、商务，这种还有留学啊，也是包括这个非移民签证在内的啊。好，到达这个页面之后呢，有些重要的通知啊，随便看一下。比如说我刚才说了，14周岁以下孩子啊是不需要面谈的啊，也就称为这个免面谈的要求啊。那你可以点这里啊，还有70周岁以上老人也是可以免面谈的，因为它对美国啊不太会造成国家安全的问题。下面一些东西的话就比较没有琐碎了啊。那比如说免面谈申请的领馆的所在地啊，要根据这个来划分啊。好，我们再关闭一下。好，到达这个页面之后呢，我们点如何申请，它会往下跳啊。它这边有1、2、3、4、5、6啊。简单来说啊，先确定申请的签证类型，这个非常重要啊，也涉及到面谈。很多时候有些人的话问他去干嘛的时候呢，他回答的这个活动目的跟他签证类型不太符合，直接被拒签了啊。所以说这个要确定啊。第二的话就是面谈啊，面谈就是你要跑到这个领事馆去面谈，就参加一个面谈。面谈的话就问你几分钟的问题，可能就不超过10个问题就很多了，一般人就5个问题够了啊。那第6步的话就是等待这护照，他会给你邮寄回来啊。如果说你通过签证了，那这护照被收走了啊；不通过的，你护照当场还给你啊。好，我们点这个第1步啊。好，到达这个部分啊，他这边说是免签证计划的国家啊，按正常来说中国是不符合啊。下面的话是关于签证的一些价格啊，比如说非移民签证里面的话，工作签证也算非移民签证啊。最多办理的人第一个商务或旅行签证啊，它都叫 B 类签证，F 类M 类M 类呢是职业培训啊，我们选这个啊。包括一些短期医疗的服务啊，比如说你去美国看病也属于这个 B 类签证，探亲也算啊。我们点这个。好，到达这个页面之后呢，它这边有很多的一些提示啊，我建议你呢把这些提示都看一下啊，看了非常仔细，最好是资质阅读吧。我之前的话也是看了非常仔细啊。下面的话有个说明，比如说你是中国公民的话，虽然说是给你10年签证，但是呢有一个叫涉及到 EWAS 的系统啊，等于说是基本上要每2年更新一次。不过你不去的话没关系啊，比如说你拿了签证之后，你第1年去了啊，中间4年没去，你第5年想去的之前去更新一次，它的有效期是2年，只能这样说啊。好，那么我们回到这个页面，第2步骤的话，我们是填表啊。下面的话是有步骤1、步骤2可以让你选择。我们点这个填写申请表，点一下。到达这个页面之后呢，它还是会提示你6个步骤啊。我点开这个第2个步骤啊，那下一步是填写160表格。那么让你提前通读160表格填写指南，我们点一下会跳到下面啊。下面的话会告诉你总结概括来说是每一个人都要填写，每个申请人包括儿童在内都必须拥有自己的160表格啊。那第2点的话就是你的领区划分，比如说你是上海的，你就去上海去啊；黑龙江的去跑沈阳。好，下面的话就是重要提示啊。如果说你续签签证的，这个不需要参加面谈，那么你可以选择希望申请的大使馆或总领事馆。
还有就是英文填写的问题啊，除了让你填写名字和中文电报码以外，基本上所有的问题都必须要用英语回答啊，这个要很注意啊。还有的话要上传一张这个最近6个月以内的照片，其他的问题都不是很重要啊。好，我们在网上啊这边的话要填写啊，下面的话他说一个注意啊，如果之前的签证被拒签过，请填写新的非移民签证申请表。我刚才点了2下啊，第一次点的时候呢，这2个网址是一样的啊，第二次点的时候呢，这网址不一样的啊，所以说呢，我建议呢，如果说你之前被拒签过的话，你就点这里啊；如果说你第一次办理的话，你就点这里啊，这样的话以免出错，是吧？我今天还是以这个初次办理的人啊点这里。好，到达这个页面啊，我这边可以选择语言，比如说选简体中文，选择一个领区嘛，这边的话都是英文的，是吧？选择 China 啊 ，China 如果说选择这个上海啊，好，这边呢填写一个验证码。好，填写好之后呢，我点这个直接申请啊，开始一个新的申请。下面这个是还原啊，如果说你在中途退出了，或者说电脑断电了，那么你可以通过这个申请编号啊，回答一些问题，来返回还原这个表格。好了，到达这个页面之后呢，它会让你一些提示啊，这个包括一些诈骗啊这些提示啊，点这个确认啊。把这个编号一定要复制好，复制到你的记事本或者微信上也可以啊。下面的话让你输入一个安全问题啊，比如说它这边是 mother 啊，就外婆的意思啊，反正你就随便输一个也行嘛啊，你看自己啊。我就随便输了个江啊，姓江的。再次说一下啊，这个编号一定要自己保存好啊，否则的话你这个填表可能被退出的话就完蛋了啊，你要重新填了。它这边预计时间呢要90分钟啊，其实的话用不了这么久啊。然后这边呢有很多就开始没有英文了，是吧？其实有些时候它是有些提示啊，你悬浮全停的时候有的，你看你把它悬停在上面啊就有了，看见没有？这个姓氏啊，好，之前的话我有些视频啊，它是写错了啊，你这个把它悬停上面，它这边会有显示啊，这个让你中文填写，你看全名请用中文填写啊，这边呢。是姓氏姓张三啊，就这样行了。那如果说你的名字啊这边输入不了，你就点打勾啊，那么就这样子啊。好，第二部分问你的是啊，这个你有没有曾经用过的名字？由于这个悬停比较慢啊，所以说呢，我这边打开源代码了啊，我把这个源代码这些翻译啊，它官网的翻译，我尽量参照原文。比如说，他这句话说，您是否曾经用过其他名字，例如婚前用名、宗教用名、职业用名、别名等啊？我会把它这些放到边上。好，这边如果说你有曾用名的话，你就输入进去啊，你也可以悬停啊，先输入姓，再输入名字啊，比如说张三以前叫李四吧，这样子写啊。那下一个问题是问你啊，相应的电码。关于电码问题的话，你可以随便搜索一下啊，比如说搜索电码查询，你随便选一个就行了啊。那比如说我写个张啊，那么我就点这个啊11728，3的话是0005。好，接下来选择性别，男性、女性，这边选择婚姻状态。这里的婚姻状态呢，这边有很多种啊，把它翻译的给大家看一下啊，这是翻译后的这个选项啊，对应选项你可以看看啊，你看根据自己的真实情况啊，这个来选定啊。第二个啊，翻译不太准确啊，普通法婚姻啊，这种的话应该算是事实婚姻，没有领结婚证，但是事实结婚了啊，这个算第二个。好，下面的话把它填好了，这个是出生日期、日月年啊，这边是出生城市、出生的省份，上海的话都是上海啊。比如说你是河北是家庄的，城市写是家庄的拼音，这边写河北。选择国家地区，选择中国啊。那有些人的话可能出生在别的国家啊，那你要选择别的国家。好，接下来我们第一完成的话，你要最好点保存啊，保存。再下一步啊，免得这个丢失信息。好了，保存好之后呢，它这边有个提示啊，保存的话它可以保存30天。我们再点继续申请表格，点下一步啊。好，第二个表格的话，我这边填好了啊。这边的话，先问你是国籍啊，如果说你是中国籍的话，选中国籍。当然有些人的话可能双重国籍啊，比如说你是外国人，这种情况很少啊。如果说你是有别的国籍的话，你这边选是啊。如果说你还有别的国家的永久居留权的话，那这边要选是啊，把它输进去。那么这边的话是一个国民身份证号码，也就是身份证号码啊，也就中国身份证号码。下面的话是美国的涉案号啊，一般来说美国涉案号
啊，我觉得初次办理申请签证的人啊不太有啊。当然的话，有些人啊，他可能曾经去过美国啊，这次要申请别的签证，那这种情况也是会产生的啊。因为美国社安号是永久的，那最下面这个呢是美国纳税人号码啊。有些人呢，他从来没去过美国，但是在美国有公司啊，这种情况的话，他是有美国纳税号的，也叫 ITIN 啊。之前我有视频讲过，如果有的填写啊，如果说没有的就打勾啊，不适用。好，到达旅行信息这个部分啊，首先的话，我们这边要选择这签证类型，这边有 A、B、C、D 啊，很多类型啊。我们说了嘛，这个以签证的，我们是以短期访客、商务旅行来为例，那么你就选 B 类签证啊。下面有个特定划分的话是这样子的，如果说你商务旅行的话选 B1，那如果说你是旅行或医疗的话，你就选择这个 B2啊。当然的话，商务的话跟那个会议也是有关的啊，一起的。那第一个的 B1、B2 结合在一起的话，我建议你不要去选择啊，那还是选择这个第二个比较好一点啊。然后这边他问你是否有具体的旅行计划，这个的话我建议各位选择是啊，那你也可以选择否。那选择是的话会好一点。那他下面呢会问你啊，这你的什么航班号啊这个东西啊，这个情况的话，很多人会以为这个是不是要提前订机票啊？其实不用的啊。包括在微博上，美国上海领事馆好几次发过微博说不要提前订机票啊，你可以写一个大概计划。那这个大概计划呢，不要太离谱啊，你可以在旅行网站上找一下，比如说刚才我找的啊，特定的。那5月3号是有航班，你要注意啊，这个是抵达美国日期，这个航班是从上海飞的话是从5月2号开始飞的啊。这么写的5月3号抵达美国，对吧？我写这个 MU583啊，抵达城市洛杉矶。下面这个是从美国起飞啊，17号起飞 MU586 洛杉矶起飞。然后你前要访问的美国地点啊，这个地点的话啊，也不一定要城市啊，我这边写的比较笼统啊，洛杉矶。拉斯维加斯，当然你可以写着好莱坞啊，写的景点啊，比如说那个圣特莫妮卡这个海滩啊，这个都可以啊，旅行景点都可以啊。好，下面的话是问你在美国哪里啊居住的地址啊，这个的是填写一个酒店地址啊。我这边的话推荐一个网站啊，这个网站呢是 Mr.C1 啊.com， 这边的话有个啊携程国际站好有什么好的呢？第一个的话，它的预订单是英文的啊。第二个的话，客服是支持中文的啊，这个非常好。第三点，它的很多酒店都是可以退款的。比如说你订6晚酒店啊，你分开订，分2个订单订啊。第一个订单你订第1晚酒店，你是很确定的。后面酒店的话，你可以到时候退款。那比如说我刚才啊搜索一下洛杉矶啊，这边的话你可以选择这个语言版本啊，你选择美国的英语版本。点进来之后，我随便选一个啊。假设啊，我点这个啊，那么我就点这个，点一下就可以复制了。这边的话，它有城市名称以及加州邮政编码。关于是否可退的选项，你要看清楚啊。这边的话，这个是不可退的，因为我这边选的日期啊是25号到26号啊，所以说这个日期太早了啊。那你选择晚一点的话，你就可以退了。好，你看我现在就是不是可以退了？我把日期改了，改成4月29号跟4月30号啊，那么这边就可以免费退款了啊，在4月28号的12点之前啊，是吧？这个是不是很方便？好，这边的话我们都填写好了啊。下面有一个是谁来支付你的旅费啊？其他人或自己，或者说当前的雇主啊，或者说在美国的一个雇主啊，都可以啊。当然的话，我最好觉得你还是选择自己吧。当然有些人的话，如果是他是学生的，那你就选择这个其他人啊，写的父母啊。如果说有些人参加会议的啊，公司出钱，那么就写公司出钱啊，当前雇主。好，到达这个部分的话是问你谁跟你一起去美国，那么这边会问你有没有其他人跟你同时去美国旅行。那么如果说是的话，你就选是。当然呢，这个地方我想提一点啊，我曾经有一个朋友呢，他就选择个否啊。我在面谈的时候呢，签证官问他你是一个人去美国吗？他说是啊。签证官有些时候我感觉签证官对一个人去美国旅行不太感冒啊，不太满意或这样子，会觉得有点作假。那后面的话，签证官反复问他你真的一个人去美国吗？还这样问。那我这个朋友的话比较自信，因为他说了句话，他说我曾经去日本也是一个人去的，我曾经去别的地方也是一个人去的啊，所以说我喜欢一个人啊，我觉得一个人没有问题啊，一个人反而自由自在啊，我当然喜欢一个人去旅行啊。那他这个回答比较自信啊，最后让签证官还是满意的拿到签证了。所以说这个问题啊不是绝对的啊，当然我建议你有人陪伴你去的话更好。如果说你有他的护照原件上面贴签证页的那个原件拿在手上啊，那更好。那如果说签证官问他你是跟谁旅行吗？
他说你说我跟张三李四去旅行啊，张三李四的护照都在我手里啊，我今天带过来了，那这样的话会更有助于证明，对吧？下面会问你，你这个旅行是不是团队游啊？那如果说是的话，你就选择团队这个名称。那如果说不是的，刚才我写的这个，比如说这个李四啊，李四这边的话，先写姓，这边写氏啊，这个人是跟你什么关系啊？比如说父母啊，配偶啊这的，比如说我写这个朋友啊 ，OK 了啊。好，到达这个部分的话会问你曾经到过美国吗？并不是说每一个人申请旅游签证曾经没有到过美国，因为他曾经是在美国留学过啊，所以说这种情况的话你要选是。那这边的话会问你什么时候到达美国的啊？之前的话是不是拥有过这个美国驾照啊？那么你可以勾选。下面的话问问你，你曾经有没有被美国签发过签证啊？如果有的话，你就写一个是，他会要求你提供别的信息啊，签发日期。所以说美国签证的信息啊，还是要尽量保存下来。那有些人忘了，或者说填写错误的话，就很麻烦了。那一般人的话可能就没有。下面的话还有问你，就是你曾经有没有被美国拒签过啊？或者说被美国遣返啊，这种情况的话，你要做个解释啊。一般解释来说的话，我会这样写啊，比如说我曾经被美国拒签过，我会这样写啊，就曾经在某什么几年几月几号啊，我当时什么目的去美国签证领事馆，被问了什么问题，我怎么回答，结果被拒签了。你可以这样说啊，你就如实告知当时情况就可以了，其他东西你也不知道为什么被拒签，没有人知道啊，他也不告诉你，对吧？你可以说明当时情况啊，或者说你在说这个现在为什么要申请也可以。下面这个呢是关于移民的啊，填写一个移民请愿啊，这种情况的话是一般来说的话，比如说你在美国有亲戚啊，他帮你做担保啊，比如说婚姻配偶啊，包括申请父母啊，这种的话，如果曾经有过的话，你要做个解释啊，一般人估计没有啊。好，到达一些地址和电话信息的板块啊。这边的话，家庭地址很简单，你输入这个地址名称，比如说我这边输入个南一路112号，城市选择上海，那么省份选上海啊。下面这个输入邮编啊，这边输入地区国家，他这边会问你的通信地址是不是和你的家庭地址是一致的吗？那么我选的是啊，如果不一致的话，如果说你想通信地址寄到你这个公司啊，那有些人选个否。电话号码啊，这边有个主号码、副号码，你选一下啊。工作号码，他这边会问你，在过去的5年中，你有没有用过其他的手机号码？如果有的话，你选的是。这边的话，同样的啊，输入邮箱地址，他也会问你，过去的5年当中有没有用过其他的邮件地址？下面的话是个很重要的地方，是社交板块啊。曾经我在填写160百科的时候是没有的，这个是增加板块啊。这个主要的话，查看你之前的这种有没有在社交媒体上啊出现这种仇恨内容啊，所以说呢，这种大家还是要注意一点啊。如果说你不提交的也不太好啊，是吧？我感觉他们还是有办法去采集这些信息的。你可以选择这社交媒体啊，微信朋友圈，很多人问啊，微信朋友圈你这个只有你的朋友才看得到啊。不是说一个社交媒体，像普通人，你的微信我没加你好友，我是看不到的，这种不属于社交媒体啊。那这边的话 ，QQ 空间是大家可以访问的啊，是一个网址的。那么还有的新浪微博也是的啊，这边很多，比如说我这边选这个 YouTube 啊，你这边可以啊什么什么啊，因为这个是标识符啊，这个是全球唯一的账号。比如说你学的是新浪微博是说实话，其实也有个标识符啊，这个标识符是必须是你新浪微博唯一的一个名称，而不是这个昵称啊，不是昵称啊，请注意啊，有些时候比如说你起个名字叫发哥啊，写个周润发啊，那人家这种取名字啊很多是吧？他有个昵称的，或者说你不行的话，你就把这个网址复制到这里面，当这网址能打开来就看到你的页面的话，那这个也是标识符。如果说你既有新浪微博也有 Facebook 的话，那你把 Facebook 也写上啊，最好越多越好，是吧？那有些 QQ 空间很早没用了啊，那就不算了嘛。那如果说你还有其他的这种网上的这种文章啊，或者说照片啊这种的话，你有的话，比如说你有博客啊，那边你选的是什么平台，你把网址输进去啊，或者说它有一些尚未列出的平台你也输进去啊，它主要是查看你是否有仇恨内容。
那么也有朋友会问啊，如果说他家里是老人，这种没有社交媒体，那也很正常啊，你就选这个否。那我觉得签证官会根据年龄也猜得到这个老人不使用互联网啊，也很正常，对吧？我刚才点下一步没成功啊，这边的话要求提示我输入一个工作号码啊，这边的话如果说你没有的话，点这个不适用啊，那不能一样的啊。如果说选个5的话就可以了，那你看这样子啊，那比如说这样子啊，这样就可以了。好，这边的话需要填写护照信息。首先的话，这边的话，一般人的话就选择这个第一个啊，普通护照。那剩下的话都是这种啊，公务护照、外交护照，还有这个通行证啊，联合国通行证。那你选择这个普通护照啊。第二点呢，输入护照号码啊，千万别输错啊。很多人 E 和 L 分不清楚，一定要看仔细啊。这边的话，输入是护照本号码 book 啊。那护照本号码，你看图片，图片的最右边啊，一侧小行的数字啊，你看到护照本号码输进去啊。当然我这边是瞎写的啊。这边的话是护照签发的国家，选中国，下面呢选城市上海。也有可能你不是上海人，但是护照在上海签发的一定要看仔细，根据护照上来。那么签发日期啊，到期日期这个要看仔细啊，不要写错了。下面的话会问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你曾经丢过护照吗？这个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填写啊。那么护照号码最好写上去。所以说呢，我也建议各位呢，把护照照片拍一下呢，或者说复印件一下，放在家里的保险箱里面啊，这个很有用。如果说你丢过的话，比如说在泰国旅游丢过的，你就写一下，解释一下什么情况啊丢的。那如果丢过2本的话，你这边还要添加一个更多啊，添加一个其他啊，很有可能有些人去挂失啊，明明没有丢过护照挂失的话，这样的话也只能算丢失了。如果没有的话最好啊。如果说你丢过护照的话，说实话这种情况啊，签证官会认为你怎么老是丢护照啊？因为丢护照的情况，他为什么会问这个问题呢？从我的理解来说啊，你曾经丢过护照的人，说不定你还会再丢一次护照。你再丢护照的话，我的签证给你了之后，是不是有人会利用你这本丢失的护照进入了美国？所以说呢，曾经没丢过最好啊。那么还有一些人呢，自作聪明啊，去挂失的，挂失之后呢，这边填了个否啊。其实你看看这个签证。这护照的备注页上是不是有啊？就是此人曾经什么丢失过护照，或者说换发过护照啊，有这种备注的。好，到达这个页面是关于你在美国的联系人的信息。很多人会认为啊，我在美国也没亲戚，也没朋友，也没同学，那我怎么填呢？这边的话有个说明啊，说明区告诉你，就是说呢，如果说你在美国不认识任何人的话，你可以填写酒店啊、公司名称、组织都可以啊。比如说我刚才不是填写酒店嘛，那就填写刚才那酒店，比如说 LA 水晶酒店啊。这边的话，这个联系人的话，我就写个不知道啊。组织名称写这个酒店名称啊。这酒店跟你什么关系呢？那肯定不是亲戚嘛。你选一个其他啊，你再把酒店地址填写进去啊，跟刚才一样。这边有一个问题啊，就酒店的电话号码跟邮箱地址有点难找，是吧？酒店的话是这家，你把这个复制一下啊，你可以点下就把它复制了。到这边的话，你可以搜索引擎复制进来，再输入这个电话号码的英文，这边就有电话号码啊，你这样就可以了。那么邮件地址的就不用填写了，如果有的话更好最好啊。比如说像一些万豪酒店的话，肯定是有的。那么有些酒店的话就没有就算了。我点下一步不成功，这个手机号码要改一下啊。好了，我改了一下把那个括号这种字符改掉啊。这边的话，美国的手机号码是334格式的总共是10位数。好，这边的话关于家庭信息这页面那边的填写父亲的姓、父亲的名。有些人可能是出生是故这种情况的话，如果说你不知道父母亲的信息的话，你这边写一个打勾打勾未知的肯定也不知道他的生日打勾反正就这样子如果说你知道的话，就这样填。那母亲的话也是同理还会问你的母亲在美国吗？那是就选是，不是就不是那我这边还有一些人可能是父母过世了时间过了很久，过了20年了，你也不记得父亲的生日了这种情况的话，我建议还是选一个不知道得了上面的话问你这个父亲母亲有没有在美国所以说呢，下面的话会问你是
你有没有直系亲属除了父母以外在美国？比如说你的配偶、你的子女、你的兄弟啊，这个兄弟应该算是胞弟啊，不能算堂弟、表弟这种不算啊。这个直系亲属的话，如果说你有，你就填写是或否。那如果说你有表弟在美国，但他不是你的直系亲属，就那个是啊，这样子啊，那是的话就行，对吧？这边有个问题呢，也是跟之前的相关联的。之前不是问你说你在美国有没有联系人嘛？你要对得上啊，不要说前后矛盾，这样不太好了。好，这部分的话是关于配偶信息比较简单。那么配偶的名字，比如说我这边写个王六啊，写个姓王，下面六，名字输入他的出生年月日，接下来是国籍，再是出生的地方啊。有些人的话可能出生地不是在中国啊，那么填写。如果不知道的话，填写不知道啊。有些人确定是孤儿的话，真的不知道。下面的话是一个地址啊，那这个地址的话是你当前居住地址。如果说跟你的家庭地址是住在一起的，那么就写第一个啊。那如果说跟你通信地址在一起的，那么就写第二个。那么这个自己分辨啊。那如果说特定地址的话，你选最后一个，输入一下。好，这边的话输入职业信息啊，这边的话是主要职业。有些人的话可能又做生意又做上班啊，大学老师这种啊，在外面挂职也很多，看你自己选择哪一个啊。你主要工作做什么啊？主要收入来源什么？那么你选一个啊。这里呢，这个关于职业类别啊非常重要啊。我顺便提一点，关于我在国外的一个类似知乎的平台上有一个美国前签证官的一个回答啊，非常让人印象深刻。他是怎么回答的呢？他是之前呢是在非洲做这个签证官的啊。他们很多人在网上抱怨说，你们美国签证官对我们黑人有这种歧视啊。那他说的意思说呢，是不是的啊？关于职业类别的话，他讲过一个非常经典的回答，就是说呢，曾经呢有一个家庭主妇啊，完全没有工作的人。那这样没有工作的人呢，理论上是不是说去美国黑的风险比较大，是不是啊？他的意思说呢，其实呢，工作是很重要，但是这个家庭主妇她的老公很会赚钱啊，那就行了啊，她完全有财力去美国，是吧？她去美国如果说黑下来的生活的话，其实幸福感啊还不如她在非洲做个家庭主妇呢。所以说呢，他给她发签证。另外一个经典案例就是说呢，他也是在回答说，在非洲呢，当地有个大学教授，他跑来要办美国签证，是要去美国参加一个会议啊。结果这个会议呢，在非洲当地也是有的啊，结果被拒签了啊。这个签证官呢会认为呢，这个大学教授在当地的收入水平啊，其实呢还不如在美国就刷盘子洗碗这种收入水平高啊。所以说呢，而且这个会议呢在当地也有，没必要跑这么远去参加会议啊。那这是一个他的回答啊。那关于这种类似的东西，大家可以自己去研究一下啊。那还有的话，就很多朋友的话啊，个体户大家不敢写了。那这个的话，个体户的最好你是有营业执照啊，没有营业执照的话也算不上个体户，对吧？很麻烦啊。你有商业啊，还有学生，对吧？还有自由职业。那自由职业的话，这边的话，我觉得你选个其他吧。如果说你是短期内的自由职业啊，对吧？刚刚说啊，上个公司，比如说你被解聘了啊，这种情况你短期没就业啊，刚好现在趁着空闲期啊，你要去美国，那写个未就业啊，那你要告诉签证官，我暂时被解雇了啊，但是我现在空闲期，对吧？也可以的啊。好，这边的话要求输入当前的工作信息啊，我刚才选的这主要职业选的那个电脑科学啊，计算机科学，当前的雇主啊或者学校名称，学生呢写学校的名称，这边填写这个雇主或者学校的地址，这边填写好啊。手机号码有些时候不知道是吧？那如果说没有的话，这个有点麻烦啊。这个的话，你尽量写一个联系到的人的啊，可以接电话的人，那证明你这个人在学校读书，证明你这个人在公司上班，那就行了。这个人啊，该是工作日期。月收入啊，如果说有工作的话情况下，你写月收入啊，以当地货币为准。那如果说你没有工作的话啊，我觉得这个可以选择一个打叉啊，打这个勾啊，不适用啊。那么下面的话会要求你简单描述一下你的职责啊，比如说这个工作什么职责，我这边呢写了一个就是软件开发啊。那有些朋友的话，他可能是自己老板的话，其实你也是有工作岗位的嘛，比如说你是老板啊，但是
在公司里面是没有老板这个名称的嘛。那比如说董事长啊、总经理的话，你要负责公司什么战略啊，负责公司什么管理呀，你要负责什么东西都要写清楚啊。好，这个部分的话是问你之前有没有工作过啊？这个工作的话是关于5年之内的啊。如果说你5年之内换过工作的话，你这边选是。那么5年以外的工作就不用了啊。今年是2024年的话，那比如说2019年开始，那么这期间你换过工作，把雇主名称写一下，地址写一下，城市包括地址都写一下啊。这个不是手机号码啊，联系电话啊。那么电话号码的话，要么如果说公司没电话的话，你找个联系人电话写一下啊。职务名称啊，这个主管名称，主管姓名的话，忘记的话你选个不知道啊。雇佣时间、起始日期啊，以及描述一下工作。5年之内，如果说你换过很多工作的话，你这边增加一个；那如果说没有的话，就减少一个啊。下面的话是关于你的教育信息。如果说你参加过高一课程，但是没有毕业，比如说你只上了高一，退学了啊，这种情况的话要写是啊。那只要参加过高中啊，包括中专啊、大专啊都算啊。那我这边写的一个是上海大学啊，写了个4年的本科啊，计算机科学啊。起始日期的话，我就写了一个2014年的9月1号到2018年的7月1号啊，基本上也就中国的经典开学日期吧。那如果说你是博士毕业的，那你是不是从高中开始写？如果说你能写的话，就写全一点啊。如果说你觉得写麻烦呢，我觉得你可以写最近的2个、3个啊就够了啊。不然的话，从高中写到博士的话，也要写很久了。好，这一部分的话是问你是否隶属于某一个宗族或者部落啊？一般来说，中国人都没有吧？那下面的话是你会说的语言啊，这个的默认的话，可能中文肯定会说啊。广东话啊，说实话是另外一种语言名称，你也可以增加上去啊。还有英语的问题啊，有很多人会在想，我写英语我会好呢，还是不会好？那么英语你看你会说多少句？我觉得你如果说能说50句英语啊，基础交流的话，你就写上去。如果说你只会说谢谢、你好、再见这种，那你这个不能算你会英语啊。这种的话你完全没法对话啊，至少能对话个10句、20句以上啊。这种的话，我觉得你可以写一下。至于有些人会问啊，这个会英语好呢，还是不会英语好？说实话，其实没有太多影响。但是呢，有些时候呢，签证官呢会故意的挑衅的去问你一下啊，你这个你不会英语，你去美国干什么？你去美国旅游干嘛？这种情况啊，之前我也听到一个案例啊，有人说啊，我不会英语没关系啊，我这边可以手机翻译。那只要你自信，你的表达比较诚实，比较可靠，那让签证官信服，其实这个没问题啊。就拿我刚才说这个例子，就是我朋友他一个人去美国嘛，当时因为他英语也不太好啊，那可能也没写，那签证官就问他了，你英语不太好，你这去美国不是很不方便吗？那我朋友就说我手机翻译啊什么之类的啊，我朋友就拿到签证了。这里的话是问你过去的5年内去过哪些国家，只要过去的5年内，就2019年开始算，我这边写了个埃及、墨西哥啊。这边的话，说实话，这个国家地区啊，国家括号那个斜杠地区这边的话，你港澳台也算啊，也可以增加上去，算是你出过境。这边的话是问你曾经有没有给这种属于过某些社会的组织或专业的组织或慈善机构。那比如说有些人的话，可能是给红十字会啊做过工作，或者说给应急救援组织工作过，这种的话也算啊。那下面这个问题的话是有没有关于特殊技能和特殊培训啊？比如说武装啊、爆炸、核武器啊，还有生物和化学方面。有些时候呢，我也在想，是不是这种生物本科、化学的专业本科？我觉得这个应该不太算啊，因为他这边说是特殊技能啊，普通读书这种生物化学，我觉得应该不算。而且他这边的话，相关这种名词啊，基本上都是跟武器有关系的啊。第二，下面这个问题的话是问你这个有没有参加过这种部队啊，曾经服役过。那如果说服役过的话，你要选是啊。曾经有人问过我啊，曾经部队服役过这个问题影不影响啊？影响肯定是有影响的，但是呢，不至于说你部队服役过就给你拒签。我觉得像韩国啊，全民服兵役是吧？至少男性全民服兵役吧，那总不可能都不让他去吧？还有一点的话就是你服兵役时间过去多久了？比如说你已经退伍10年了，我觉得这种情况，在这边呢，保密期也过了啊，在那边的话，你对他们来说其实影响威胁也不是很大啊。我觉得这个还是如实填写比较好一点。下面这个呢是问你曾经是否是一个成员啊，包括这种
游击队这个啊，你可以自己判断一下。好，这边的话是安全和背景信息啊。其实这边的回答呢，如果说你有些地方回答是的话，他可能会给你拒签，但是他这边也说明了啊，并不是说代表你回答是了就默认拒签了。那如果说你回答是的，你可能会被要求一个面谈啊。这边第一个问题问你的是什么呢？问你是否有各种公共传染疾病啊？那么大家可以看翻译啊。那么我这边的话都选否了。下面的话可以精神疾病啊，还有这个药物上瘾啊。这个地方的话我已经把它翻译好了，你根据自己实际情况填写啊。有些人的话可能曾经犯过罪啊，年幼无知打过架，或者说赌博过啊。这种情况的话，也许这个事情已过去很多年了啊。你这个事情呢，过去那么多年之后，你也没有再犯过。我觉得这种事情啊，对美国国家安全造成的威胁啊不会很大，我觉得这种情况你还不如如实填写啊，因为现在很多犯罪行为啊，法院裁判文书啊基本上网上都能查到。那你想想看，连我都能查到你的情况，那何况这个美国大使馆呢，是吧？那如果说你隐瞒事实，这种隐瞒事实的话，我觉得这种情况是很危险的啊。你看之前这种护照号码填错，这种情有可原。这边 yes 和 no 就两个答案，你曾经犯过罪，你却写个 no， 那我觉得这种情况的话，等于说是隐瞒事实的话，那你这个很有可能是永久拒签啊。如果说你的犯罪行为啊不是那种非常暴力啊、抢劫啊这种情况，而且判刑已经释放了很久了，而且呢释放以来你也没有再次构成什么这种拘留啊这种情况，已经良好市民了啊，我觉得问题不大，你还不如自己老老实实填写上去啊，解释一下啊，忏悔一下也行，这个大家自己情况啊自己填写啊。好，这边的话我给大家网页翻译的话，这边呢很多都是关于恐怖活动啊相关的，我觉得这种一般跟普通人相关不是很大啊，那你自己看情况，你自己看一下啊，这种都是跟大佬相关的问题。好，到达这个照片上传部分了啊。照片的话，最重要的你的眼镜千万不要戴。照片尺寸是2英寸乘以2英寸的，也就是600像素乘以600像素的，是这样的尺寸啊，是51乘以51毫米的。如果说通过这些外国的网站，如果说在线提交的，他收钱啊，把你这张照片换成这张照片的话，这个费用啊3多块钱。那我觉得有个简单的方法啊，就是找这种国内的电商平台啊，他们这种可以帮你解决这个问题啊，也就是几块人民币吧，2块、5块、7块啊，都有可能啊，反正这样比较便宜，对吧？你可以自己自拍一张。好了，我这边呢随便上传了这照片啊，范例照片，点下一步啊。到了这个页面的时候呢，保存一下，再去一个预览，检查一下错误。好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已经完成这个表格填写了啊。你可以看到这个上面一份信息，检查一下，然后点提交。好，这边检查信息很多啊，我就不一个个演示了。好，到达这一步了啊。其实呢，我建议各位啊，把自己填写表格的内容啊，最好打印一下。这边刚好有个打印按钮，为什么呢？万一你被拒签了呢？你被拒签了之后，你上次填写内容你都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有些人乱搞西搞，搞了忘掉了，对吧？那这种情况的话，我建议你真打印一下啊，你得对得上啊。下次办签证，如果说被拒签的话，你得对得上号，对不对？这边点这个下一步，签名跟提交。好，这边会问你啊，有没有人给你协助你帮你填这个表格？那如果说没有的话，最好。那自己填写的话，那肯定是最好的。为什么呢？从我的想法来说的话，你没有人帮你填写的话，就没有存在这种击鼓传发这种错误现象的发生嘛，对吧？那如果说你找旅行社，那很有可能旅行社把你搞错了呢。那这种情况对签证官也不利啊。那如果说自己完成的话，那最好。那下面就签名。好，输入你的证件号码，也就是护照号码，输入验证码。好了，这边的话他说已经提交成功了。那么你现在是不能更改了啊，在这个节点的话你不能更改了。下一步的话就是签了啊，确认这个进程了。那如果说到了这一步啊，如果说你发现自己填错了，那你只能重新申请表格了，重新填写一份不同 ID 的这个申请表了，没办法了啊。好，这是一份表格啊，申请表格。那么这不是一张签证。那这个时候呢，你可以打印一下，打印这个确认表啊，这个的话是打印申请表啊，都打印一下啊，再邮寄一份确认表。好，我刚刚这个邮寄成功了啊。这边的话它会有按钮，让我返回确认，要么就是创建这个家庭的申请
啊，或者说开始另一个申请啊，我点返回确认表。这边下面说明啊，面谈呢必须要带东西啊，护照就带行就行了。其他的话属于正支持性文件啊，你可以带也可以不带，当然带的话更好。好，我邮箱收到的这个 PDF 的文件是这样子的啊，是可以打印的。好，那么我们现在去交费啊，交费的话要回到原来的网站。好，点击这里啊，缴纳签证申请费。那么要注意啊，签证申请费的话，它这个汇率是不一样的，是领事馆汇率啊，它的汇率是要比外面的银行汇率要高。我们点击这个商务旅行去交钱。好，到达这一步，我们点击登录啊。这个地方呢，如果说你没有注册过账户啊，默认的话你肯定是没有注册过账户，你要注册一个新的用户，填写邮箱地址啊，这个第一个名字啊，这个是应该是名啊，这个下面姓。好，你看我这样填写啊，张三的话我就写个3张啊，点提交。好，到达这个页面，因为我这个账号呢曾经注册过啊，可能这边有个继续。那如果说你新的话，你就点个新的签证申请啊，安排面谈时间。我这边要说明一下，不是一个人一个份表格吗？如果说你给家庭申请签证的话，那么你可以帮他们把这个钱都给付了啊，只要把他们签证的申请的 ID 输进去就可以了啊。这边的话选择一下啊，非移民签证，选择上海。好，这边的话选择这个服务啊，好，继续选择签证类型。好，我这边呢曾经提交过啊，那么你可以看一下啊，这边的注意事项包括填写内容啊，确认编号这样填写啊。好，看到这一步啊，如果说你有亲戚啊和你一起申请签证，同行者啊，那么就是刚才我说的每一个人一份表格，但是付款呢可以一个人帮他们全部付啊。那填写同行者添加进去啊，关系。那如果朋友的话就朋友啊，阿了啊都可以。好，下面的话是这个文件送达啊，一般来说我认为还是快递到家比较好啊，贵就贵点了，不然的话就麻烦啊。也有人的话可以在中信银行去领取啊，那这边价格是有的啊，这边领取的话是77块 ，EMS 的话106块啊，看你自己喜欢了。这边告诉你签证费是不还的啊，如果说付款有误或者你认为付款不成功，不要再次支付费用啊。因为如果说有些时候呢，你付款了，明明付款成功了，这边呢显示呢没有说你付款啊，那这个时候的话，你可以联系一下这个邮箱地址啊。好，付款方式的话是有这些啊，我优先推荐的话就支付宝嘛。那费用的话是这个1369。好，当你付款好之后啊，这边的话是有一个收据编号的，你把收据编号填写进去才能下一步啊。我这边是没付款，当然不能下一步了。付款完毕之后呢，邮箱里面你可以注意查看一下邮件啊，邮件里面应该也会有这种收据编号。那在付款的过程中呢，我建议呢你多截图几张啊，这样方便一点。万一邮件没收到呢，很多时候邮件可能真的收不到，这种情况也是有的啊。那截图截一下，这样的话把它输进去，点下一步。那有些人呢可能要更改这个面谈时间啊，这边有个提交反馈按钮。那如果说你要更改的话，这边可以咨询一下啊，包括签证费，如果说你付了，这边明明付款了，结果呢显示你没付成功，对吧？这种的话都可以问一下。还有这个护照找不到了啊，或者说那个没有收到啊，这种情况也可以问一下啊。这边的话可以提交反馈的。那当然的话，这边的话要输入英文啊。上传附件的话，如果说你有更多证明的话，刚才我说的，你付款截图嘛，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附件。那么付款流程就到这里了。好，那么带什么东西去面谈呢？首先的话，护照肯定要带上。那护照你要带2本啊，或者多本。为什么呢？你1本的话没问题。如果说你有老护照的话，麻烦全部带上，不要忘记了，因为老护照上可以显示你以前的出行记录嘛。如果说你之前出国记录良好啊，那么非常好，那么有助于你的签证申请通过。第二点呢，如果说你之前的护照都保存的完好，也没被偷过，说明你这个人比较可靠啊，也不至于说我现在给你在美国签证，你的新护照下次丢了之后，你这护照丢了，上面有美国签证页的话，对美国来说的话是一个构成国家安全的威胁啊，就这个道理。好，第二点的话就是照片啊，那照片的话原本的话是不用带的，理论上标准上都不用带，但是为什么说要带上照片呢？那万一有情况他要问你带照片的，因为我在看他表述的过程当中啊，之前是说要带上照片，
那我觉得你能带的话带着吧。事实上呢是不太会收的啊，万一要用到怎么办呢？这个要带的啊，确认提交的表格，就刚才打印的表格带上吧。因为这个很多时候呢，说他不看啊，但下面的保安会看这个表，才放你进去啊，可能呢才让你插队，才让你排队啊。好，这个呢是签证面谈的确认打印页啊，打印的话，这个是你可能预约是早上7点半啊，但是呢，或者说你下午的3点半，但是你提前到了，呢，你看看这个排队的人好像不是很多，你可以问一下保安。那保安呢，说实话，他可以安排你提前上去也没问题的啊。这个的话不是说准时准点的啊，你如果说你提前个半小时，提前个1个小时，问题不大的啊，你只要去问一下。那如果提前太久的啊，那可能保安可能不让你上去。那么还有这种支持性文件啊，那你说就带这些东西吗？那也有很多人带着营业执照啊、工作证明啊、身份证啊。身份证我觉得建议带上，因为我也被看了身份证，我朋友也被看了身份证啊。你有户口本的话，户口本也带上啊，因为他有些人嘛，就可能是换过户口，身份证带上啊比较好一点。那房产证、行驶证，如果说你真的证明你这个有钱啊、有资金的人啊、有住所，带的越多越好啊。甚至我还看到过有人他带了个这种劳模奖章，还带过这种奖励证书也有啊。好，讲一下面谈啊，注意事项的话，就去那个地方的话是不能带任何金属物品的，比如说你身上有这种大金链条啊、手环、手戒指啊，这种都不能带啊。那么手机也不能带，比如说苹果手表，当然不能带。那怎么办呢？那两个办法啊，要么就是你放在酒店里面啊，你这个人带点纸币啊，或买这个地铁卡买这种1日票，那就没关系了嘛。然后呢，你去的时候身上有纸币，带个地铁票，带这个文件，都纸质文件嘛，你过去就行了。那还有一种情况的话，就是说在附近呢，你可以问到这种寄存柜啊，一般在打印店附近啊，这种寄存柜的话比较贵，可能是20块钱、50块钱，问你收100块钱，你也没办法，对吧？那这种情况呢，只能这样子。但是我最担心的是什么呢？最担心的是寄存柜万一东西丢了，那麻烦了，对吧？那最好的，我当时是身上只带这种纸币啊，带个纸币，带一个1日通的地铁票，然后呢带文件就过去了。好，再讲到了里面之后呢，会有排队啊，先可能会要录指纹之后再排队，排队的时候呢就开始面谈了。这个时候呢，你可以上厕所，但是有些人呢，我也知道啊，网上都在传某某签证官比较严格啊，他说可能想到时候真的轮到他面对这种签证杀手的话，他想到时候变换插队啊，或者假装上厕所，这种情况啊，看你自己了啊。有些时候呢，你万一被看到这个人躲躲闪闪，那你可能签证官就立马怀疑你了，要么你就没被看到啊，要么你就有本事啊，没有，不然的话，你这个反而弄巧成拙。好，那如果说你的签证已经获批了啊，他会给你发送一张纸啊，这张纸的话是分颜色的，一般来说绿色的、蓝色的这种纸呢，啊，就跟红绿灯一样，这种纸的话就说明你获批了。那这种情况的话，他会把你的护照给没收啊。当然也要注意啊，上次我朋友呢，明明获批了，恭喜你签证通过了，结果给他发张白纸啊，发错了啊，这种情况你要注意啊，不要乌龙了啊。后来我朋友说，怎么给我发张拒签？你刚才说我签证通过了啊，结果那个人说不好意思啊，发错了啊，注意。白纸的话长这样，但是呢，有些人还不一样啊。大部分见到的是214B 条款啊，说白了就是说呢，你暂时不符合申请签证啊，都是官话啊。至于这个东西呢，你可以随时重新申请，但是呢，我看官网上呢有一条说明，如果说半年之内你没有重大变化，你继续申请，他们还是会维持原先决定。什么意思呢？就跟打官司一样啊，半年之内如果说你没有重大变化，没有重大证据啊，证明你改变了，维持原判啊，你不能再二审也是维持原判，白费钱。好了，关于拒签情况呢，之前呢我也讲过一些这种常见问题视频，因为这东西呢起来又是一个非常大的概念啊。我这边呢截图啊，这个图的话是来源于官网的，那官网上的这种文字啊，你可以多看看啊，尤其是这个文字排序也是非常重要的，比如说个人生活、工作和经济状况发生重大改变啊，那就是我刚才说的嘛，半年之内嘛，否则的话还是会无论申请多少次啊，也不具备
对吧？最重要的是证明牢固约束力啊，这个的话大家还是看看我之前的视频，或者说你看看官网啊，都可以。最后的话，我祝大家每个人都能拿到美国签证。